时间长了的话，这个电机还是得烧坏。它拉出来它就弹不回去了，弹得很慢。安全带简单，先把安全带拉出来，拉到底，喷一点 WD-40就好了。好了，现在不卡了。这东西咋这么厉害？ WD-40可以有效减少声音，有润滑防锈清洁效果。像你车门铰链天天吱呀唱大戏，拿这个 WD-40小蓝罐对着铰链喷上，等它静置几分钟，开关门丝滑静音。老车保养、新车养护都合适，还有车窗升降问题。上升的时候感觉还是有点吃力，就是这个胶条的阻力太大了，时间长了的话，这个电机还是得烧坏，还是得用这个 WD-40。现在玻璃上下非常丝滑，阻力小了，电机就不会发烫。把门板都装回去，全部装好了，你再试一下。